19岁台湾艺人赖冠霖，2017年参加大陆选秀，最后成功以男团出道。不过呢，他在前年与娱乐公司解约，这段空白期他没有闲着，当起了导演，跑到四川深山里拍电影《冬天和春天打架》。爸爸是激动，阿叔主动带哥哥的行李准备留下，你啥看不到啊？还要妈妈哭了，他现在不是不快乐，是不是的问题？故事内容是不少现代留守儿童的缩影，父母不在身边，他们要学着快点长大。而特别的是呢，这部片最近获得了国外认证，拿到了意大利罗马独立电影奖6月份的最佳导演、最佳女主角、影展最佳、最佳摄影与最佳造型等5个奖项，同时呢也入围了年度影展最佳。而这消息曝光后，吸引不少人关注，称赞不到20岁的赖冠霖实在很了不起。